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Sandy，今晚跟大家分享打喷嚏、流鼻水、鼻塞、咳嗽如何分辨宝宝是感冒了还是过敏呢？感冒跟过敏的症状看起来可能会很像，所以很容易搞错。但是他们两个的起因完全不同，护理的方式也不同，所以学会分辨过敏跟感冒非常重要。过敏跟感冒的症状有很多重叠的地方，但是有一个很明显的差异，那就是过敏不会发烧，也不会全身酸痛。通常孩子的活动力还是很正常的，但是有可能因为鼻子不通、眼睛痒变得烦躁不舒服而已。所以当孩子有发烧，就算是轻微的发烧，比如说37.5度或38度之间，那就是比较偏向感染引起的，不是单纯的过敏。不过也不是每一次的感冒都会发烧，有些病毒感染是无热性感染，所以另外一个更明确的判断方式是观察这些症状持续的时间长短。怎么说呢？因为感冒是病毒感染，当病毒在我们身上的时候，身体的免疫系统会启动防御机制，跟病毒